大家好，我是裴薇。今天宅女陪懒人料理时间，要来教大家做的是洛梨蛋吐司。Yes, that's right。我们来看一下准备的材料，有吐司、鸡蛋、洛梨、盐巴、柠檬，还有黑胡椒。以上就是我们准备的食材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切洛梨，就是把它切一半，然后转开，非常的 easy， 很简单。它只要拿出来，嘿，我今天准备的是两人份，所以柠檬我是用一半来做调味，当然就是可以一个人的口味做调整。那接着呢，就把所有的洛梨放到容器里头，挤一下柠檬，搅一搅，拌一拌，吼，开始把它弄成泥，用叉子比较好用。搅好之后，加入调味，加入盐巴，加入黑胡椒调味，然后把它弄成像泥一样，可以吃看看口味如何。OK 的话，就把它涂抹到吐司上。好，我们来准备煎蛋，放入橄榄油，开小火下蛋，接着撒点盐，加点水，盖上锅盖，记得从头到尾都要用小火，这样蛋才会漂亮哦。美味的洛梨蛋吐司就完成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那你们这些懒人还不赶快动手做啊！当然，你也可以炒些青菜，切些水果，打一些果汁，做一点点缀。好的，那希望今天的分享大家会喜欢。宅女陪懒人料理时间就到此告一段落，大家再会。